我们对于未来的疫情的变化，其实没有办法很准确的完全预测了哈，所以我们大概很难回答说什么时候我们可以回到完全正常的生活，因为我们现在是处于第一波大规模的流行当中，这第一波的大流行到底会持续几个月？你看很多不同的专家的讲法都不一样，那我看世界各国的资料，各国也不一样，哦，像日本它就差不多3个月，韩国就4、5个月。澳洲已经半年了，还没有完全消下去，所以那个第一波的大流行到底会持续多久？它牵涉到很多变数，再加上那个 Omicron 的新的变异株又不断的出现，那个会使得疫情可能会拉得长一点，所以我们只能够说，在这最近这个几个月之内，我们会面临这一波的流行，就必须要持续维持我们的防疫。那即使这几个月以后，这波疫情一定会下降到一个比较低的水准，那时候说不定就可以放宽我们的一个检疫规定。但是我们要知道的是，新冠病毒是一个变异非常大的病毒，它第一波流行以后，并不是所有的人都会得到感染或获得免疫力。我们可能未来还会面临第二波、第三波的比较小规模的流行。一方面是因为有的人还没有抗体，一方面是因为变异的病毒还是会不停的出现，所以要完全跟病毒共存，完全它不会再造成流行的高峰的话，可能要好几年以后。那在最近的这一两年之内，至少我们可能会有的时候会有，好像流感一样，它又突然流行起来，那我们又要开始做一些加强管制那个防疫的一个作为。对，确实像李教授讲，这疫情的规模跟它持续的情况哈，其实每个地方都各有不同。好，那专家们也好，或是我们指挥中心也好，大家都是在每天都在估计它可能的情况。不过我们认为，其实更重要的是大家心理上的一个准备。好，其实在未来，第一个说，如果客观的准备，就疫苗的施打是不是足够？第二的药物的准备是不是够？好，那还有给药的一个对象、速度，哈，是不是能够及时？然后再过来就是确诊者跟接触者的自主管理，哈，是不是能够符合整体在疫情控制的需要？那接下来就是边境的开放，哈，怎么样能够好在边境的开放又能够维持在控制一定的疫情？然后再加上我们轻重的分流，哈，中央在这里大量的病患之下。那当然，COVID-19 的病人，他的医疗很重要，但另外一般的医疗也很重要。那怎么样在这段时间，好，能够把这样的一个相关的分配，病床的分配跟使用，能够达到好最佳的一个哈是的使用的效率，那是现在在努力的一个方向。所以对于疫情，大家都认为说，大概它就有一定情况的一个染疫的情形。那怎么样就会步入到以前几个月前，大家就在讲说怎么样与病毒共存，好，怎么样就是染疫者跟接触者自我的管理，然后第二个哈，就在医院里面怎么样做轻症分流，这些做好，那就可以达到就是说，好，在伤害最小的情况下，能够跟与病毒来共存。好，一题。